是要跟局里向检查。你们这是自助完了？哦，对，你们就在这个环境里弄哈，你们这个分儿也不低啊，4.7，线上的店装修也挺不错的，看起来很舒服。你就这个环境。来，我先问一下你，这些东西什么时候的？都是今天早上倒出来的。觉得我相信吗？这个是什么时候？什么时候做的？凌晨的时候做的。今天凌晨做的。对，凌晨做的就已经爆成这样的了。昨天晚上动了没？从冰箱里面拿出来的，早上。盒子重复用了多少次？我先不说你什么时候的，每一次使用的时候，用完之后，你是不是应该把这个容器给洗干净？只能这么猜，你这东西几乎就没怎么洗过。设定的多少度？现在那个坏了，我没怎么看，但是。是这味儿吗？对，23年7月10号，这什么时候倒进去的？用一点倒一点。瓶子洗吗？平时有洗的，用完我洗过，都是在自己看看。倒的过程它可能会粘到边上。就换一下嘛，这瓶子也不值2个钱。这些菜就这样放地上了，菜该怎么放？刚刚那个也不是刚刚不刚刚的事情，该怎么放这个东西啊？你这儿有这么多货架，你是不是应该清理一下哪个货架放什么东西？来了现场，这问题也这么多，你就暂时不要营业了，外卖平台给暂时关闭，然后整改好了，待我们检查完了以后，你们再重新营业。